你敢相信吗？一只小鸟跟飞机相撞，最大冲击力能有144吨。今天我大明白李淑芬就给你讲讲航空界公认的头号杀手——鸟撞。啥是鸟撞？就是空中的小鸟跟咱们人类的飞机、高铁甚至建筑物相撞，造成伤亡现象，统称鸟撞。其中撞飞机的代价最惨重。据统计，全世界因鸟撞发生的飞机事故高达11%，空难人数已经超过200人。你吓得我都不敢坐飞机了。这还不是最常见的啊！鸟撞最常见的案发现场其实就在我们身边啊！看见没？玻璃墙，这跟飞机不一样，撞了墙没事儿也不伤人，但小鸟的致死率高达80%，其中不乏红河歌曲、红鞋绣眼鸟这些国家2级保护野生鸟类呢。这么高的楼，他们看不见吗？因为不灵不灵的玻璃墙都是人造的，小鸟不习惯呢。比如白天，玻璃上会映出天空的样子，让小鸟误以为是蓝天，一头撞上去。到了晚上呢，这人类造的光线会让小鸟失去方向感。而且你别以为只有高楼大厦才能有鸟撞啊，小于6层的建筑物，鸟撞概率是高层的9倍呢。而小鸟的骨骼十分脆弱，一旦撞上就会骨折，多半是致命伤。那他们什么也做不了吗？当然不是，用这个贴纸。你可别小看它们，虽然这上面的圆点直径只有几厘米，但是这些间距5×5厘米的圆点，只要形成一个大矩阵，尽可能覆盖玻璃，就能让小鸟看到了。而且垂直贴的提示效果比横向更好哟，这么神奇啊？还很有用。这可是公益基金会教的方法，关注自然之友环保组织和用行动守护大自然项目，会有专业人士教我们用专业方法解决鸟撞难题。快点行动起来吧！只要一个微小改变，就能守护我们的鸟类朋友了。